都说房车、床车、露营房呢是新能源车的专属，但我看未必。今天大家看一台目前16万级的燃油 SUV， 它的车内空间能做到什么水平？看一下这个后排座椅放倒之后，它的后备箱啊，如果我不告诉大家这是一台燃油车，光看这个平整度，你们会不会觉得它就是一台新能源车呢？这个后备箱平整度，这个后备箱空间，我觉得如果说你不开发出一些别的玩法，比如说移动的户外健身房，那真的是有点浪费了。而且还有一个细节，大家可能没注意到啊，来，摄影师来这边看一下，大家可以看一下前面这个座位呢，我们有调节啊，它依然是在 B 柱这个位置，但中间这个地方呢，还剩余非常多的位置。就是说，如果说你是这个接近2米甚至1米9几这个身高的人，躺在这个后排加一个延长的部分的话呢，它是完全够用当成一张床来使，是非常合适的。然后呢，接着我们看完了它的卧室之后呢，再给大家看一看这个它的客厅沙发够不够舒服。那么这就是这台车它恢复原样之后它的后排空间体验了。到这呢，咱也不卖关子了，这一台车就是2026款的别克昂科威 Plus， 整个后排空间就如我们之前说的，首先空间是非常宽敞的，同时整个细节呢该给你的也都给到了，包括说尤其是我觉得这个好评的就是它的扶手啊，可以看到它跟左边这个门把手上面基本上是齐平的，所以坐在这个地方你可以把它当成一个独立的扶手来用，非常的舒服。然后唯一不足我觉得可以优化的就是这个后排啊，虽然说整体上非常贴合，有这种人体工学的设计，如果说能够增加一个后背角度调节的话，那么这一台车它的后排空间体验绝对会更加完美。除了有新能源车相同的舒适性可玩性以外呢，其实整个内饰风格啊也是在向新能源车看齐的。整体上呢它有更强的科技感，而且整个设计风格上也是偏向简约的。整个前面这一块呢是给到了一个一体式的环绕大屏幕，带一点这个弧度的，可以方便咱们提取各种信息，而且整个尺寸是达到30寸，而且 6K 的分辨率，所以它的呈现效果也是非常不错的。配备了8155芯片，整个车机它的操作流畅度也是有保证的。然后再往下，整个这一块呢它是采用了一个怀档的设计，所以中岛这一个地方呢它其实是比较简单的。然后整个内饰的设计上来讲呢，我觉得它的质感啊等等这些也是能够符合咱们对于这个价位它的一个期待值的。这边呢是带了一个盖板的，然后它是有阻尼的。再往后这些区域呢，它都是用了钢琴烤漆的饰板来提升整个车内它的一些档次等等啊。但它比新能源车好的点在呢，可以看到这个地方还是保留了一排的实体按键，包括说门板上面、方向盘上面都有非常多的实体按键，方便你去盲操。然后作为一台燃油车来讲呢，我相信大家还是比较关注它的3大件素质如何。别克昂科威 Plus 呢，它全系都是 2.0T 发动机加上9T 变速箱啊，237匹马力，整体上它这个动力是比较强劲的，而且呢它是带可变缸技术的，有几种模式啊，比如说咱们在市区低速行驶的时候呢，它能够切换到2缸，能够更省油。然后咱们跑高速的时候呢，它又能迅速切回4缸，让咱们提速更加连贯，保证动力呢足够。目前昂科威 Plus 它的价格呢，我觉得也是比较实惠的，一口价164900起步，到店呢你可能够再谈一点点优惠，但也不多啊。然后整个配置上来讲呢，我觉得别克它的分配呢也是越来越合理了，全系一共3个配置啊，不会让你觉得特别眼花缭乱，不知道怎么选。然后如果说你是在南方的朋友呢，我觉得直接考虑这个2驱白金版就够用了，2.0T 这个发动机，然后动力足够，同时该有的一些配置，比如说前排座椅的加热通风、电路调节、8555芯片以及30寸的 6K 一体弧面屏，再包括说其他的一些功能配置，你想要的它基本上都是直接给你进行了标配的。如果是北方的朋友呢，我建议大家考虑一下这个4驱版本，它的一个4驱系统呢，对于冰雪路面呢还是有很大的帮助的。如果说你想要其他一些科技配置，比如说抬头显示啊，比如说一些辅助功能，那么你也可以考虑一下这个艾维亚版本，一步到位不用后悔。总的来说，如果说你想考虑一台大空间的燃油 SUV， 同时又想要合资品质，又担心车机智能等等这一些跟不上时代的话，那么我觉得考虑这一台车就能够完美解决你的这一些问题。